用教我怎么做。我他蛮惊艳的，又能唱又能跳，不错的。我来这节目呢，一开始听到要唱歌呢，我还是挺没自信的，就是还会挺有压力。但是我想，你快40岁了，你应该要去面对它。我的普通话真的很松手，我叫 Yumiko。30个姐姐一起来到乘风破浪，一起唱歌，一起跳舞，居然还要学会说唱。我的自信好矜贵，稀有过一切，珍贵到就好似系喺沙漠嘅玫瑰。我嚟自香港。我来到这里，我觉得一个很大的收获，我越来越大胆了。真的，无畏无惧。谢谢你厉害。这次你表演非常好，软超舞，他个人的魅力也充分的发挥了出来。我觉得我们留了一个很好的舞台在这里。既然来了，就是不想放弃。我觉得我比以前更加有智慧，我比以前更加知道自己想要什么。我是郑希怡。